用粉色进行一个打底。好的。进行第二遍打底，让色泽饱满。好的。用我们的白色彩绘胶勾画出独角兽的一个雏形，然后把里面填满。好的。涂我们的分层，对甲面进行一个找平。我们蘸黑色彩绘胶，先来画独角兽的大眼睛、长睫毛，这个面部的最中心的位置。取我们的粉色甲油胶，给它画可爱的腮红，以及它的耳朵。好的。我们用我们的黄色彩绘胶勾画它的独角兽的角，螺旋角，一个长的三角形，它的位置呢在耳朵旁边，比耳朵大一倍。接下来画的是它独角兽角上的这个小锋芒，红色、橙色、紫色。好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勾画它的这个背毛了。好的。上我们的免洗分层，这样我们可爱的独角兽就完成啦。